要是感兴趣。哎呦我，漂亮这个。那够了，我这底下那个斜着过去的。就有点那个像。哎呦我灯，哎这漂亮啊！要了啊！哇！其实这么大，什么感觉？啊，这这么大！哎呦我，太震撼了！哦，我老喜欢给力，你怎么一只手就要过来了？离远点烫着你。对哈，别的没有鸟。散起来。哎呦！这底下看，哇，五光十色，哎，自己玩，哎，好，是不是？五光十色的，还有点像。哎呦！
再拍过来，不对。已经拍了。完了，妹子就说妹子一群呢。我说啊，喂，拍影。这做一个我听说手机啊。说了。